好，那今天的第一棒是 Irvin 哦，那战神是不是就要出马了？来，战神来出马一下吧，来，大家掌声鼓励鼓励。先用两分钟用日文刚刚解释一下烦恼。好啊，太多了，我今天就是Lightning Talk，これは Lightning Talk です。刚说结束完了。那不可以，要不然。然后后面还微微啊，录一点纸。上半场在讲，然后那在讲理事会的那个投票的事情。好，那我再讲。那我要说明。你要。你也可以站那里，其实都可以看一看，好像。还一看，要多久了？可以，你可以再计时了。金像，对啊，要多久？好，那跟大家讲一下，就是上上上礼拜本来要讲的事情。上上礼拜，对，我已经两次没有来了，很忙。最近公司很忙。就我们就是在五月初的时候发生的这件事，就是台北市教育局有一天公告，在他那个教育局资讯网、教育入口网，就是在这个网站，台北市教育入口网，不知道为什么他连开头都不见了，对吧？然后他有一篇公告，就是说，因为我开了这个关系嘛，他有一篇公告说，就是如果你用白发然后你没法登录的话。然后请降级到38嘛，三十八，对，就反正有一篇公告，但是这边原本有一篇公告是，就是如果用88无法登录教育口，请降级到31，然后就把那个自动更新关掉，让你可以正常使用的。然后就有人就拿出来，我忘记也是丢了黑鬼吗？就是我，你是丢了黑鬼吗？对，然后你就丢黑鬼说，就是怎么会有人要就是关闭更新嘛？然后后来因为发现这个通告的关系，然后我们就开始就是找说，就是到底问题在哪里？对，然后一开始以为是就是之前那个跟凭证，前阵子去年也有一次是跟凭证有问题，去年是 SSL 凭证的关系那样子。那后来就因为这是教育局嘛，那教育局的话，我想就写信给那个教育局的那个入口网的信箱，然后我有丢 Tony Q 跟直接在普朗海 Facebook 上面发说，问说有没有认识那个教育局入口网的承办人还是什么的。对，然后因为是政府更新跟凭证造成那个 SSL 凭证有问题，所以说我们后来有问说就是凭证是国发会做的，那后来问有没有人可以联络到国发会的人，然后那个是礼拜五的样子，礼拜五，结果当天就有好像就国风那边，然后Tony Q那边，然后就四五个人同时就丢给国发会的那个。国发会资讯组的主长，对，他就被夺命灵魂扣礼拜六，然后礼拜六就联络上了。你可以看这一串，就是在这一串信件里面就很多人，对吧？然后就是我们就直接联络到国发会资讯处，在台湾负责签台湾政府跟凭证的检的国发会资讯处，然后他的处长，然后他的处长留给他的承办人员。然后反正就是在礼拜六、礼拜日就把问题理清，然后礼拜一那个承办人就有回复，就有完整回复说为什么会有这种事情，为什么那个政府跟凭证更新之后，白发那边会没办法，就是摩亚那边两起跑完跟凭证的那个认证的那什么区的对。好，那然后最后就这个最好玩的是这个教育入口网，因为国产有写信给那个台北市政府教育局。的那个信箱，然后国发会那边也有人的，不是国发会，欧宇哥那边也有帮忙，就是丢给这个负责这个，就是从欧宇哥他们那边的线去丢给教育局的人，然后就找到承办教育局的承办人，然后教育局承办人又有叫这个网站的承包商来解决这个问题，然后那承包商他后来就直接在 Facebook 给我讯息，然后再发出来其实我见过面，那承包商是塔克德基的。就是那个东林是塔克他们家的，英文真的叫塔克德基，
英文真的叫大海。对，然后那时候他就说，其实他们上线前，去年年底上线前就已经知道了这个问题，然后没有反映给国发会，但是他们那边就是完全把联络到，对不对？对，就是下游承包商跟上游的教育局跟更上游的国发会是没有办法联系的，所以就我们从民间这边会比较快。好，那最后就成功的就是把它改掉了。就是我们后来就有人在讨论区有人讲说，就其实自己汇入凭证就好了嘛。然后就所以说下载通告就改掉了，就是你可以自己，他就改成说叫你自己下载凭证，然后汇到 FastPass 里面，然后就会可以用。然后后来我跟承包商那边在研究说，为什么这个会有这个问题，然后过了这么久，然后中间都没有人反应，因为如果就是他 SSL 没法进去，那应该全部人都没法登录嘛。就发现说是只有 IIS。某个旧版本的 IIS 没办法接上的凭证，对，所以说他们刚好这个网站加在很旧的 IIS 上面，所以才没办法就是直接把新凭证串旧凭证。所以说其实其他的政府网站很多没有，不是在 IIS 上的话都没有问题。对，那他现在的设计是说，如果你某一个去开，就是你翻到去开政府网站，然后他发现他的凭证是旧的，没办法，是新的，是他的凭证是不安全的，他会再去找另外一个旧的凭证，然后旧的凭证应该要能够过，对，就那个还是问题。反正总之呢，就是在那个当中，我们就很长一串戏就把这件事情解决掉了。就是民间做事情比政府做事情好快，都是好方法，对吧？那这是我们5月2号的时候发生的事。很久很久了，然后另外还有问那个国发会资讯处为什么跟凭证没办法联系，那是因为梅拉在后面不知道，好像是去年年底之后有另外一个凭证相关的那个措施有给了另外一个凭证相关的规定，就是说如果我们政府跟凭证现在要通过一个是不是有写，就是他现在也要求有一个安全性的认证在这边。是要多久找不到，一直找不到，反正就是有多一个，就是多要求说，就是国外资讯那边要过一个安全性认证，然后那个认证他们预计年底才会通过，所以说到年底之后，这个跟民政的事情才会彻底解决。好，总之呢就是如果他们是可以做这件事情的，大家有发现这种问题的时候，我们也可以来就是当做民间跟政府的桥梁，来帮助那种就是民间苦命的承包网站工程师来解决问题，这样子，对吧？那因为有这个关系，我们就变成联络到了很多很多的单位，包含了 OCF 帮我们去找政府单位，那我们自己也透过好几个人去联络到了政府单位，然后还有很多很多人看到我们在网络上面贴的就是讯息，然后就直接就是写信箱。让他们就是收到很多的信，很多的信件，还是很多的抱怨，就对了。就是目前我们另外可以做的事情。好，是这样。好。对。站着呢，你还得要下台，大家注意一下。好，OK。